针对案由针对本院第十一届第二会及财政委员会第六次全体委员会议议案之审查程序严重违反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立法院议事规则等，如说明，本次会议审查结果应属无效。好，请大家登记哈，我们让大家充分讨论。是，请大家登记哈，有听到了。让大家充分发言哈。先录边的，一起的，好，有听到了、哦、有听到王宏威委员的一个建议哈，还有陈义珍委员的一个建议，来。不要浪费时间，我们要审预算，我们要审救命钱。全国都在看哦，全国都在看哦。请议事人员先读。好，我们请议事人员先读那个议案。针对案由针对本院第十一届第二会及财政委员会第六次全体委员会议议案之审查程序严重违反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立法院议事规则等，如说明，本次会议审查结果应属无效，且本次会议议事录未依规定记载，应不予确定。说明一，法案之审查应依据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第九条第二项及立法院第各委员会组织法第二十一条规定，应将议案朗读依次或逐条提附讨论。另立法院执议事规则第十一条第二项规定，修正动议应连同原案未提出修正部分先附讨论。本次会议议程讨论事项为继续审查财政收支划分法第等二十二案为主席，仅就其中四案六条附表二进行逐条宣告，其余各案及修正动议均为逐条提附讨论，明显违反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立法院议事规则等相关规定。二，依据立法院议事规则第三十一条及第五十七条规定，审查会之逐条讨论发言不以一次为限。议事规则第三十三条规定，主席对议案之讨论认为已达可附表决之程度时，经征得出席委员同意后，得宣告停止讨论，出席委员亦得提出停止讨论之动议。然当日会议主席宣告进行逐条讨论后，不仅未让在场委员发言讨论，且在未征询停止讨论，也未有停止讨论动议之下，即进行条文处理，违反议事规则规定，剥夺委员实质讨论空间。三，立法院议事规则第三十五条规定，议案之点名表决，须经出席委员提议，不经讨论，由主席敬附表决。第三十六条第四项并规定，用投票或点名方式表决，可否双方均不过半数时，本案不通过。另一立法院点名表决办法第四条、第五条规定，点名表决以当次出席委员签到名簿为名册，由主席依签到名簿依次序唱名。本次会议主席针对附议案之处理，在未宣告点名表决之提议人未进行采点名表决方式之表决情况下，经之宣告采点名表决，出席委员共有十四人，却仅唱名反对者否方六人，未依签到名簿唱名，且依规定点名表决可否均不过半数，提案应不通过，不论可否。但主席仍宣告附议案依否方六人表决结果不成立，严重违反议事规则及点名表决办法，附议案之处理应属无效。四，立法院议事规则第五十三条议事录应记载下列事项：十，议案及表决；十一，表决方法及可否之数。为本次会议议事录对于讨论事项所列议案及表决，仅列局部，未记载所有议案之决议，且未记载表决方法及可否之数，违反议事规则第五十三条规定。综上，本次议案之审查程序严重违反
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立法院议事规则等相关规定，本次会议审查结果应属无效，且本次会议议事录未依规定记载，应不予确定。提案人郭国文、赖慧媛、李坤成、吴秉睿、吴丽华宣读完毕。好，谢谢啊，谢谢大家啊，因为有委员，众多的委员。来，请桌上有提案，桌上有提案，请大家回座，请各位委员回座，请各位委员回座，好不好？请各位委员回座啊！是，请各位委员回座，因为我们有委员登记哈。我们有委员登记程序发言，我们接着就开始程序发言。第一位吴秉睿，第一位吴秉睿，请主席主持我要发言，不要在那边干扰哈。请各位同仁，尊重发言哦，不要干扰哈。请大家回座位。发言各党都有，好，请大家回座。我跟你讲，程序发言，每一个政党都有。我跟你讲，已经是先程序发言了，我裁定就是先程序发言了，好不好？哈，各位同仁，请回座哈，大家都有机会发言。来，先回座位哈，先回座位。我们请登记第一号吴秉睿发言。来，请各位同仁坐回，请各位同仁坐回自己的座位，大家都有机会。每一个人都有三分钟的发言机会。请各位同仁坐回。请各位同仁坐回座位。对，我们要快速审预算，这个没有问题。民进党敢提案不敢表决，请各位同仁坐回。程序刚的提案就是要处理民进党的提案，民进党人不够不敢表决。没有程序，我们先让各位先处理提案，要不然就先撤回吴秉睿，就先撤回吴秉睿的提案，要不就应该先撤回。我尊重，但是每位同仁请坐回，每位同仁都有发言的机会。是，吴秉睿的提案嘛？好，先提案，你要让我说明啊！要表决之前不能让人家说明吗？请民进党敢说明，主席敢处理提案不敢表决。因为他们的人现在只有四个人。各位同仁，民进党现在人不够嘛？各位同仁，请让吴秉睿提案人发言。应该先处理，先确认会议记录。民进党有提案不敢表决，因为民进党现在人不够。让提案人发言好不好？主席敢念提案不敢表决，民进党大家问到是今天，民进党提案为什么不处理呢？今天讲的是提案来处理啊，赶快处理啊！我们让说明就要表决哦。喂，你自己按程序来。好，你看懂自己看懂。民进党不要演，郭国荣不要演啦。对，好，请大家回座。好。让我讲一下好不好？你才不懂呢、啊！今天主席，今天的审查特许，你就先处理嘛！你敢说你什么真？就是多处理他的提案嘛！我们要先处理表决嘛！我们先让提案委员来做说明。人家是我先。今天处理的是国家的救命钱，是国家的二倍。民进党当家要闹事，说不要
检察院上，请表决，不确定会议记录。表决。我们希望今天能够好好的实施进入二倍金的审查，请吴思瑶协助，让我们会议可以赶快进行，请主席可以处理，尽速的处理提案。先处，我们本场会要求先处理委员会的提案。吴秉睿委员发言，不要干扰我，他是提要求表决，他是提案人。请尊重主席啊，请尊重主席、啊、请主席，请主席要按照议事规则来。刚刚议事人员已经宣读完提案，宣读完提案就应该要立刻表决处理。主席，你先请吴秉睿委员，他是提案人，请主席处理刚刚宣读完的提案。请主席处理刚刚宣读完的提案。国民党要求刚刚宣读完的提案，现在表决。请你们回座，让我好好的把这个，我们把这个说明完。你上礼拜怎么都不会回座？宣读完提案就应该。